俺这菜市场全部按完了。还没有要停的意思哦，完。看到他冲，最高的地方。他不听，你个人这个蛋包，这个人下去呀，1.5不是，这个人下去呀，1.5不是。那个人那个蛋好大了，你见肚子。你妈超高，咱就空蛋了。
水哟，要买第二个东东喽。东东大桥眼睛，好黑人哟。调皮的天哪，伤心的雨，好想大声的告诉你，今天、明天还有雨。今年这个天哪，任性的很，高兴的时候晒死你，伤心的时候淋死你，一不小心冻死你。你看那个水大不大？你们看那是哪儿？看到那个那么大的波浪花，太吓人了哟！看见了吗？有包子啦！我操，那小包子是小点儿。